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枪，今天带来一个支付宝分成计划的新玩法，就是利用这个扒铁维修的视频赚支付宝分成计划的收益，1周就可以起号，新手小白也可以轻松月入过万。给大家看一下是什么样的视频啊？这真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！扒铁车主为了能多拉货，直接将他报废的卡车拉到白沙湾，打算给这里的师傅们改成百吨王。就这种扒铁维修的视频，这种视频在抖音上还是比较火的。然后我们团队就把这种视频搬运到了这个支付宝上试了试，发现流量和收益都还不错。然后我今天就把这套玩法分享给大家。在这之前，我们简单说一下支付宝生活号这个项目啊。支付宝生活号是一个小白可以玩的副业，非常的简单，1个小时就可以上手，普通小白全职做，1个月挣个1-2万没什么问题。但是目前很多人还不知道支付宝还有一个生活号，也不知道怎么去开通分成计划来赚取收益。这个支付宝的生活号就和西瓜视频的中视频计划很像，就是靠播放量来赚取收益的。正是因为现在知道的人还不多，所以说还算是一片蓝海，因为它的收益比较高，1万播放量的收益在30到50之间，这比所有的平台都要高。你像这个中视频计划，可能1万播放量也就是个3-5块钱啊，这算高的了，这个是他们的10倍，而且你还可以矩阵操作，可以起很多个账号。这个是我们最近新起的一个账号啊，也就1个周不到的时间，收益就有400多块钱了，所以说这个起号速度还是非常快的。再说一下这个项目的优势啊，首先就是门槛非常的低，你只需要会找素材就可以了。第二个就是视频的制作非常的简单。第三个就是长期可以做，而且起号之后你的收益情况也是比较稳定的，你也可以矩阵操作。适合什么样的人去做呢？首先你得有足够的时间，每天至少得抽出1小时来去做这件事情，比较适合这种自由职业者、上班族、宝妈、刚毕业的大学生，或者你现在没有正经的工作，你都可以去尝试一下这个项目，收益还是不错的。因为现在失业的人也比较多嘛，我们做副业只是为了给我们的生活增加一份保障，就是你主业被裁员了，或者你不想干了离职了啊，受不了领导的鸟气，你都可以做一份副业来保证自己的收入。有时候你的副业的收入可能会超过你的主业，所以说这就是我们做副业的目的。然后这些就是我们学员的一个收益情况，收益还是非常高的，13万的播放量就有600多块钱，平均下来也是1万播放量40-50块钱。这个是5万多播放量，有200多块钱，快300块钱了。这个稍微少点，200多块钱，收益都是非常恐怖的。这个是10万播放量500多块钱，所以说就是1万播放量是50块钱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比例。有的号可能会低一点，但是你一个人可以起很多个账号，1个月挣个1-2万，其实非常的轻松。然后这就是我们的项目介绍，下节课我们讲一下做这个项目都需要准备些什么东西。